你爸离的时候，我们钱都没有。你已经十八岁，还没找到工作，我们怎么活呢？对不起，我好想找个好工作，但是我找了好久都没有找到。你气死我了，你去死吧！我说了对不起了，我先走了以后。你不够努力。我受不了了，我走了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的儿子死了。Will 让开，我来救你的儿子。我肯定会把他救活的。我们吵架的时候，他突然晕倒了。别担心，美女，我肯定会救他。走吧，走吧，快走吧。快走吧。医生，这个人受伤了。怎么回事？觉得他晕倒了，这位好心的男生帮我带在照这个。没关系，我这就是我应该做的东西。好的，你们这儿等。我叫张飞。谢谢你帮我，张飞。不客气，我喜欢帮助别人，尤其是漂亮的女人像你一样。怎么回事？我为什么在这里？我又一阵痛。哪里疼啊？医生，我头痛了，我肩膀痛，我的胳膊痛和我肚子痛，为什么呢？我有可能水饺子上的。我头痛严重吗？你的头痛的很严重，你只有几天脚死了，你最好的你的妈妈。医生，如果我打针呢，我就行吗？不行。医生，如果我吃药，我就行吗？不行。你可以看你的儿子了。哦，谢谢你。哦，我也能来吗？当然行了。儿子，你没事吧？医生，他怎么样？对不起，但是你的儿子要死了，他还有几天活了，你好好的跟你的儿子过这几天。什么？先我的老公死，现在我的儿子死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呢？对不起，阿姨，你要帮忙的时候，我肯定会帮你的。你对我太好了。妈妈，我没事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儿子。你没鼻塞喉咙疼？没有。别弄他了，他很强，他肯定会活的。妈妈，对不起啊，我没给你一个好名。我好想让你开心，看到你流鼻涕和哭，我很难过。妈妈，我只有一个问题，他是谁？我是你的新爸爸。你好了吗？我好了。他真的会死吗？我确定。我很伤心。我想给你开心的时候。我收了，对不起，我进村里了。OK， 我。Oh no！ 让开，我来了，我要救你的儿子。你说英文。Oh shit！ No！ You cut it out！ 你试一下。Why are you tickling me？ 我操！你操！对，我是在救。Sorry。Stop doing shit。Oh。张飞，我是你的新爸爸。Yeah. OK. 哈哈哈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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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哈哈哈
交给你开心时间。我是你的新爸爸。